我觉得艺术已经在我的生活当中了啦。比如说煮菜就是料理艺术品，那洗衣服、披纱也很像艺术。对我来讲，那种艺术已经变成是生活的形式，每一个过程都会影响我创作的一些作品的主题变化。所以说每个时段对我来讲都是一个蜕变嘛，就是讲一个改变。台语会使无？你应该听有啦吼。其实就是我初时有介绍，就是讲阮阿公、阮种田小时候伫庄脚种田的时候的回忆，加大自然的记忆啊。里面有很多符号，比如说有什么狗啦、白鹭鸶啊、水牛啊，还有一些星星、爱心啊。我想要让作品给大家一个能量啊，跟愉悦、快乐的感觉。为大家介绍这一张作品，它叫《直觉02》，就是在直觉系列每一张都有它的编号，所以02号算是第2张开始创作。那为什么它的背景是红色呢？就是我其实都有想过，想要用红色去代表一个热情跟生命力的一个象征。我在呈现的就是说，一个世界上一个空间里面，它有一个太阳。然后这边是一个月亮的一个感觉。那只有我们在就是艺术家他在创作的时候，我可以用我自己的想象的方式去把它做一个呈现。然后其实我黑色的这一些很像泼洒的这种方式去做，其实我在表现土地跟山的那种感触感觉，很像在污泥中长出了一些比较有一些生命力的一些小草。我都说我在创作的时候是在建草啊，种草，就是自己能疗愈，然后在那边化草，慢慢的去把一些生命把它给种出来。那其实这一张草啊，直觉02这个作品，它其实是2幅作品合在一起的一个作品，算是一个连幅比较长型的一个创作。那其实它也可以把它给独立一个作品去摆放。